国考这2天要出成绩了啊，那8字没一撇呢。这牛还没上天，有人就搁那吹呀，我以后得要嫁给当官的呀。昨晚呢，一对分手的情侣啊找我调解矛盾的，是调解分手的呀。哎呀，这年头啊，这种苦逼活啊，以后啊咱可不能接。这5年前呢，男士啊大专毕业做销售的，自己挺努力，1个月能挣到1万左右，这个钱已经不低了吧。当时呢谈了一个同校的女朋友，但是人家是本科啊，学的是设计，同年毕业，工作大环境啊不太友好，女朋友啊就在家里准备考研，男友呢就在外辛苦的搬砖呢，是一点点供养她，每月呢给她交着房租水电，额外再给3000元的生活费，还不定期的呀给她结算着花呗。这1年后啊，女友顺利的考上了研究生，男友呢因为疫情啊，这工作呀不好干，每个月呢也就2、3千的收入，但每个月依然会给女友打过去3000的生活费。去年的女友是硕士毕业啊，男士希望他能够找到一份工作安定下来，2个人呢可以早点结婚，被女友给直接拒绝，说要全力去考公务员。这男友心里可不放心啊，那供养你3年了，你还不得赶紧跟我结婚啊？这要是考上公务员，那万一把我踹了怎么办？于是啊，男友就提出啊可以考公，但是很希望2个人呢是先登记结婚。谁知这个提议啊直接把女友给气着了啊，那就跟炸了毛的豪猪一样，说什么我也不同意。最后呢，2人又约定好可以考公，但是不管考不考得上呀，出了结果立马就登记结婚。双方都同意，于是男友又开始辛苦的搬砖，又供养了女友1年。就在前天的时候，这国考啊马上就要出成绩了嘛，女友提出分手，理由是2人性格不合，男友不接受啊，认为女友啊肯定是因为马上就要出成绩了，怕和自己结婚啊连累他，所以才分手。女方听了之后辩解说呀，已经都没有感情了，在一起也没有必要了。男友听完情绪很激动啊，说2个人这将近6年的感情怎么可能说没就没了，自己还等着结婚呢。就这样，2人那是你一言我一语啊，互相争执，哎呀，把我夹在中间。最后女方和我说了实话，说自己的研究生同学们啊，不是找了博士啊，就是找了公务员，要么就是找了个留学的。男友现在这个条件确实不是一个阶层啊，家里人根本就不同意了，在一起呢只是互相耽误。听到这儿，说实话我也不太喜欢听了啊。我问这姑娘，男方供养你这5年多的时间啊，学费生活费你爹妈干嘛去了？她说他们都是农村的，家里穷没有钱。男方听到这儿就有些控制不住啊，说自己付出了这么多年，你怎么忍心跟我分手啊？这姑娘听完呢也是语不惊人死不休啊，说的好像你没跟我睡一样，便宜你也没少占吧。一语激起千层浪啊，2人又开始为这谁占谁便宜啊吵架。哎呀，这3观刷的我家那乌龟壳里都锃光瓦亮。吵到最后啊，这姑娘开始劝男士啊分手。2人本身就不在一个阶层了，结了婚也要离婚的。男方这边呢说什么也不甘心，觉得自己这几年付出的啊青春没有了，钱也没有了，这老婆也没有了。这时候女方说了一句话啊，真的又让我刷新了3观，我一直在努力进步，你呢？听到这儿咱也不能忍了呀。姑娘，我就不说包养这么恶心人的话了啊，我是真为你男友感到悲哀啊。你说好好一男友，干了爹的活，还没那个男友的待遇，也不知道图个什么呀。你说你也付出感情了，恕我直言，我看到的只有你在混一张短期饭票，而且还混的是理直气壮。假如你考上了公务员，大概率你会觉得他配不上你，会一脚把他给踹掉，然后跑来相亲啊，就问媒人什么样的男人才能配得上你这种颜值在线的国家公务员吧。保佑啊，你这种人千万别考上，有你这样人品的公务员，那老百姓也是遭了罪了，看不上这儿看不上那儿的。最后调解，这男方同意分手，要求给这5年的生活费啊，都是有转账记录的，一共算下来有12万多，其他的还都没算。女方觉得这钱要太多了，说自己也付出了这么多年的感情，不应该算得这么清楚，说只愿意拿出2万分手。我一听啊，这都觉得不公平啊！你大白天做梦拿人家钱怎么这么不要脸啊？都要当公务员了，给自己留点脸，这要是闹到单位，你还怎么混啊？最后这女方呀同意签了一个10万的欠条啊，3年还清，这事啊才能结束。现在呀跟以前的爱情不太一样了。我那时候听我妈说呀，我就当年考上公务员的时候，第一时间跑回家。那个时候交通也不发达，需要坐摩托车啊，摩的啊，就倒好几个村子找到我舅妈，抱住她，第一时间就告诉她呀，我要娶你，说她有能力给她幸福了。现在呢，上岸第一件呢，先把心上人给踹了。爱一个人呢，你就好好爱啊，别那么多的利用。我一般不跟人说心里话。相亲啊，你得识时务者为俊杰。这聪明点的人啊，他都会很幸福；不聪明者后果自负。有一位姑娘来找对象呢，气得那池子里的王八们啊都撂挑子不干了呀。她今年30岁，身材匀称啊，这个颜值打6分，本科学历，在私企做策划的，父母都是农村的，有一个弟弟。
他来找对象，想找一个工作体面、年收入30万以上、有车有房的。我忙活了一上午给他介绍了好几位。这第一位男士呢是大专学历自己开房产中介，这个大高个还很帅比他小1岁，年收入在30个左右。他说不行，学历太低，工作也不稳定。我给他介绍了第二位，比他大了4岁，硕士学历公务员，年收入在8万左右，有车有房父母都是老师，就是这个个子不高，165左右。因为确实有短板嘛，个子不高不好找对象，但整体条件确实优秀。人这姑娘一听不行，年龄太大，个子太矮，出门让人看了笑话。哎呀，听完我是真头疼了呀！你搁这儿买东西呢，货比三家，人条件要是都让你满意了，家里边还富得漏油，那人家找你干嘛来了？人家这条件完全可以找个更好的吧，但多看你一眼都得上那眼科医院里去矫正斜视，好吧？这姑娘呢，又哄又撒娇的让我再帮忙推个。我呢又给她找了一个同岁的事业单位上班，父母都是公务员，小伙长得很帅，这姑娘一眼就看中了呀。结果联系人家男方之后人就回复了一句女方家庭条件太差了，不考虑。就这么一句话这姑娘愣是把这个男士给数落了半个点，就是一副我看上你了，你凭什么看不上我？数落完问我他凭什么嫌弃我家条件差呀？这问题问的我也是无语我家要是这条件我都嫌弃我自己，那别人凭什么不嫌弃我？结婚不是共同进步，起码也是搭伙过日子吧，人家条件也不差，干嘛要找个拖后腿的？这姑娘听了不愿意说男人比女人多了3000多万，好多男人都找不着老婆，怎么还挑女人条件呢？听完我说人这3000万呢都在农村呢，你去不去他说不去，我要看家庭条件的。哎呀，就因为男方嫌弃他家条件差这事和我愣是叨叨半个多点，最后我是委婉拒绝把他送走了。家庭条件差的女孩，你要是进入相亲市场，一定要有一个清楚的认知，千万别想着哪个条件好的男人和你结婚呢，不会看你的家庭条件。谈恋爱可能不会在意家庭条件，但是结婚会，毕竟条件好的男人，人家也不是慈善机构谁结婚都希望是锦上添花，而不是雪中送炭吧。穷女孩想要嫁得好，一定要付出更多，你需要有足够利他的属性，比如说性价值，你年轻漂亮身材好；经济价值，你足够优秀有一定的社会地位；要么你可以提供情绪价值，对吧？体谅、关心、理解他人，让人和你相处的开心舒服相反，你啥也不提供还闹脾气，哪个男人能受得了呢？相亲大家都是权衡利弊之后才决定要不要和对方相处的，这过程它本就合理合法，你难受别人怎么嫌弃你，那你自己就找个犄角旮旯里哭去，别抱怨。你这还没开始找对象呢，就拿一些客观存在无法修正的毛病挑事儿，就这个人品，要处对象的话后面都是坑，鸡蛋里边挑化石是找茬，你真是挺伤肾的最后呢，给大家放个教育片找对象别贪，不然你啥都捞不着。给大家说一个过程很尴尬，结果又很幸福的相亲经历。今天的周末大家都放假嘛，我就安排了几对相亲伙伴见面。这其中就有一位姑娘95年的在国企工作，这个个子不算高，长相甜美可爱。跟她相亲这个男士呢是94年的，在央企上班。这两人呢就约在了今天中午要见面相亲的。原本呢男士的意思是去接这个姑娘但人家女士呢可能不想男士麻烦就说自己去打车过去。中午呢男士是早早就到了约定的餐厅，女士那边是原本准备打车的，但是一看吃饭的地方离自己家那么近，打车又特别浪费钱，起步就要小10块了，这个等公交呢又慢，于是呢他就骑着他妈妈的电动车去餐厅。这个电动车就是那款特别老的那一种，用了10多年了，你就能想象到这个新旧程度了。
电动车骑起来哈，就发出那种嘎吱嘎吱的声音，走路哈，走边上都能听得到，而且那个车闸还不太好使啊。这到了餐厅啊，这个姑娘呀就找了个偏僻的地方停车，怕被男士看见嘛，毕竟人家姑娘啊这个面子薄。这进去餐厅啊，就给男士打电话，看到男士在角落里啊等她了，就这样两人呢就顺利的见面了。吃饭过程呢也算是比较顺利啊。原本的男士啊想点4、5个菜，但是这姑娘呢就觉得有些浪费啊，就要了2个菜1个汤，一人呢1碗面条啊就吃了起来。这个男士啊就通过这一点就对这个女士的印象特别好。两个人呢从工作聊到生活，聊到这个家常啊，姑娘呢也是越聊越开心。男士这边也特别绅士啊，给女士又倒水啊又夹菜，也是嘘寒问暖。原本呢想着一切都是很顺利的，回家之后啊两人就慢慢发展感情嘛。老天爷啊他一般都不太会随你的心意。接着就发生了很尴尬的下面这一幕。这吃完饭呀，男士说送姑娘回家，这姑娘就想着呀，哎呀我电动车还在外面对吧，赶紧就说呀不用了不用了，又很好面子的就说啊自己叫车了啊，这车等会儿啊就来。就这样呢，男士啊是先走，女士在店里啊去留意着男士走了之后啊，就赶紧出门去找自己的电动车。饭店门口啊是有那种停车的这个门禁杆的啊，有车的大家可能都知道，就是车出去啊都是要扫码交费的，在门禁杆旁边有一个这个行人可以走的通道。这个姑娘就骑着这个电动车呀，裙子啊全部挽起来，坐在屁股底下啊，伴随着这个车子嘎吱嘎吱的伴奏。刚刚骑到门禁杆的边上啊，就听到一个男士啊给她打招呼，我们又见面了呀。姑娘回头啊就看见相亲男士啊在车里啊正在扫码付停车费，她呢赶紧啊把裙子给揪下来，就特别尴尬的笑笑说啊，你还没走啊？男士呢就说呀，我刚才有事儿来。这付完钱出来之后啊，男士就很高情商的说了一句话，顿时让这个女士呀是好感爆棚。男士就说呀，哎呀你看你真聪明啊，骑个电动车比开车快多了，还凉快。女士听完呢就很尴尬的笑了笑说，哎对呀，我家也近，骑个电动车呀一会儿就到了。说完呢，这个姑娘呀就赶紧啊就说了个再见啊，骑着电动车嘎吱嘎吱嘎吱的就回家了。哎呀那一路上啊她就觉得太尴尬太丢人了。回到家之后啊，这个姑娘是欲哭无泪啊，谎言被揭穿，觉得太丢人，而且骑个电动车呀也太跌面了。她不好意思联系男士啊，就把这个过程跟我说了，说自己啊把相亲给搞砸了啊，自己啊很喜欢男士，但是啊男士应该啊不喜欢她了。我听完真的是哭笑不得呀。那我就去打电话给这男士啊，男士人家也笑着说呀，自己很喜欢这个姑娘，不装不做作，而且很大方，知道过日子。而且呢，这个人呢也很温柔啊。至于骑电动车呢，反而给他留下了一个很好的印象。男士说呀，自己喜欢她，而且这个姑娘呀，我追定了。听完呢，我心里啊就觉得，哎呀，很甜呀。就是不论你觉得再尴尬的事情，在有爱的人眼里啊，都是你的可爱之处。这听着男士啊，处处去维护这个姑娘，夸这个姑娘，真觉得这个姑娘呀，这次啊是遇对人了。喜欢你的人，你的缺点在他眼里啊，那都是优点。不喜欢你的人呢，在他的眼里啊，只能看到他对你的厌烦和嫌弃。